这个大去了见到你，就怕一公个嘞，这个就忙了，确实你的都去看大家了的。你介绍一下你自己啊，因为这个郑小雨老师和这个于老师他们听不懂藏语。对对，来你来说。好的，那我就通话说吧。各位老师好，我叫任清公宝，我来自青海海南贵德。我参赛的曲目是庚嘎老师的《梦中的故乡》。哎，那现在可以有一个更狠的了。哎，好。好的，老师。你为什么要唱我的歌？我先问一下你。我从小就喜欢庚嘎老师，是吧？好，来，来，好，你来吧。我就爱一爬一步，与爱也笨蛋。你没才知道你比我，你里把那样劲完美，你里不没有龙巴哟，你先把切记说来哟。先把切记修烂哟，故乡木盆你拉下上街，故乡木盆你拉下。上街，我就爱一爬一步，比爱也笨蛋。你没去做必定要穷，你没了那样做把妹，你计划是满着鼻子，你怕也不拉几碗火，你怕也不拉几碗。下上街，故乡木盆你拉下上街，故乡木盆你拉下上街。我的气，谢谢。